所谓的零食啊、小卡这些准备好，这样今天是夏洛特的场啊。我拿我刚才买的 Pocky， 而且最近 Pocky 在打折。买啊，为何不？我真的是买爆，吃好吃爽，玩好玩满，就是这样嘛。那就是玩游戏嘛，这样子才开心嘛，边吃边玩，边玩边吃，快乐。来看一下有没有，对，看一下还有需要准备，或者有没有需要上厕所之类的，就当都准备好要开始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这样子。十字弓，手弩算是十字弓的范畴。手弩就是十字弓啊 ，hand crossbow，、oh. 英文都是归类在 crossbow， 也就是十字弓。所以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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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中文翻成弩，所以就对，这就是翻译上的一些那个啦，哦、翻译上一些差距。哦，所以十字弓那些就是弩箭，然后一般的长弓就是弓箭。对, 对, 对 ，OK， 好，那我明白了。就对，就是所谓的远程武器的一些差异，然后都是双手。嗯，因为我之前还在想手弩跟。弓箭那个短弓到底是有差的，那不是短弓啊，那个十字弓到底是有差在哪里？当然对，就这就是翻译上的问题啊，翻译上就是当然就在英文都是 crossbow， 都是就是十字弓，比较单，对，比较单纯。你比较喜欢巧克力的 pokey 还是草莓的 pokey？ 我不吃草莓。好了解。就对，那我就先吃巧克力的吧。就小时候吃太多了，所以长大讨厌这样。就纯粹这是我个人的问题啊，就我个人的问题。因为我刚才在想，我要先吃巧克力的好，还是要先吃草莓的好？就看你啊。如果是我，就是只买巧克力跟牛奶的。欸，有牛奶的哦，有，长那么大没看过，还没看过。哦，你是说那种上面有巧克力碎片的那种？对对对对，然后是白色的，有牛奶口味。哦，我想说单纯的牛奶口味，我好像长那么大还没看过。是有啦，可是是泰国产的。哦，真的哦？有。嗯，就不是日本产，是泰国的 Poppy 茶，还有抹茶口味啊，这也常见的。我不喜欢吃抹茶。就对，抹茶对于比较不喜欢苦的来说，就是会比较讨厌啦。我就没办法吃苦。每个人嘛，就每个人的味觉啊，这真的就不是勉强，就跟我不吃草莓一样啊。所以当然啦。好嘞，我好了，准备好了 ，OK。那我们就二话不说，那我们就直接开始今天的冒险旅程吧。OK， 音乐音效都有嘛？确认都 OK， 然后调制到自己适合的，对，听起来舒服的就没问题了。好的。好，那我们就正式开始啦。好，当然，至于上一次 Shortly 还有周贤，你们在森林里面协助还有救助了一位农场主 Bracken。他住在 Oakville 外围的森林里面，然后有自己的一个小小的牧场。那在你们的协助也击退了僵尸之后，你们也协助他将他的东西就是开好，也有多亏 Charlotte 的降雨术，所以当然东西大部分都还存在。那你们搬到了他的牧场，也看到了里面有牛、羊、鸡、猪，还有小小的一只小白狗，就如同一个可爱的小雪球般。当然的，对于小特尼也算是很难得的，可以体验到挤牛奶还有属马之类的完全的动物的环境。或许当然这可能也就是一个旅程中偶尔也会有的浪漫，还有偶尔也会有的经验吧。那当然在和 Bracken 道别，也藉由他说的捷径前行时，也当然的想起了就算是捷径，以双脚步行的速度来说，肯定的还是需要花一些时间还有天数。也这样子过了几天，也和周贤你和周贤两个人手中的牛奶还有
东西大概也是就边吃边喝这样慢慢走。那当然温度也没有说太热，而且如果基本上桶子放在阴凉处也可以稍微放得久一些。今天又是一个美好的一天，在这满满都是绿意盎然的森林里，你看着旁边的钟贤轻轻的眨了眨眼，调整了他身上的那微微的丝绸，作用丝绸制的包包，这样稍微调整一下，眨了眨眼。Charlotte， 现在好像我们走了又花上了好几天呢。他看了看四周，轻轻的盯着这漫无目的的早上的由微微起雾的森林。那 Short， 你要做什么呢？那我想要看一下地图，然后推断一下自己大概在什么地方，就是对，稍微算一下距离。帮我甩个这个的话，因为是比较偏地理，还有需要一些对一些知识的状况，所以帮我甩个 natural。natural 吗？自然知识。当然的，你看着 Black 的地图，当然和 Brom 给你的地图也十分类似，基本上也都是简单的，就所以说哦，大概到哪里左转右转，这样是非常简单，没有说非常详细规划地图。毕竟在中世纪，如果要有一个非常详细规划地图，还有那些密密麻麻的已经有指标的类似像现代的 GPS 存在的东西来说十分困难，你必须要去找地图家，而且要花上时间很久，所以要去推断从 Bracken 的牧场然后和周贤这样子又旅行了几天，现在到底在哪里，可以说还是个问号，但至少目前应该是在正轨上吧。那我要转向周贤，然后跟他说，虽然不知道还有多长，不过，至少我们还在前方那边的方向吧。好像没有偏离轨道的样子。周贤轻轻的点了点头，像是有些好奇，但是又带了一些紧张。你看着他。微微的眨了眨眼，扬起微笑。应该不会太久吧，而且我们也没有到处乱走，不知道前面还会有什么呢。他轻轻的顿了顿，倒是这片森林好像都没有任何其他的屋子。他看了一下周遭，当然你跟着他看的方向，周遭你看一下示意图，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微微白雾的起雾的森林。就算有房子的话，在这个状况下好像看不到什么东西呢。那我想要看一下附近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东西。好，那帮我打个 perception， 看一下附近有些什么。微微的清晨的白雾，还有那美丽的人山木，也看着因为早晨还带了一点点微微的露珠与露气的这些植物们，倒是目前是没有看到什么有趣的或是值得在意的。那自然的环境还真是清幽清闲呢。好，那我想要一边往前面走，然后一边跟周元说，不过清晨的空气还蛮好的嘛。你要喝点牛奶吗？他微微的歪了歪头，也是可以啦。我们就直接在这边就坐吗？还是要找看有什么地方可以野餐之类的？那我们找找看附近有没有什么比较看起来比较舒适的地方吧。那帮我甩个 survival 来看一下附近有没有类似像是可以好好坐着野餐的好地方呢？没问题。你看你下四周，你注意到你的前方
看起来虽然有微微的淡淡的晨雾，但是你注意到前面看起来像是一个小小的草坪地，而且树与树的之间的距离也没有说到超级的近，刚好这个形成了一个小小的草皮空地，可以供你还有周贤可以大概就是直接坐下享用早餐，而且看起来也没什么太大的危险，毕竟周遭也还算空旷。好，那我就走向那个地方，然后跟周贤说，那你觉得这个地方如何？附近好像也没有什么危险，应该可以在这里稍微休息一下吧。他看向你点了点头，嗯，就稍微休息一下也不是不好嘛。他席地而坐，也注意到这个来自东方的女孩子轻轻的将几个竹叶，像是用竹叶片一个特别的，当然竹叶片对来说也算是比较新鲜，你是知道竹叶片的，毕竟你的家庭你的背景是可以让你知道的。你看到这些竹叶片包裹的东西缓缓的打开，也注意到里头裹着的是干燥物。那我先把其中一罐牛奶给周贤，然后好奇的看了一下那个干燥物，说这个是什么东西啊？帮我甩个这个的话，帮我甩个 nature 好了，我看一下，或许可能你可以借由观察知道些什么。OK， 好。你轻轻的打量着，这看起来像是果子，又看起来像是你闻了闻，嗅了嗅，还带了一点微微的酸气。也看着中仙缓缓的抬起头，啊，这个吗？这是来自家乡带着吃着玩的酸梅啦。他看向你，微微的勾起嘴角，啊，抓的要来一点吗？会不会很酸啊？他看向你，微微的眨了眨眼，轻轻的将一颗小小的梅子放到了他的口中。你也看着周贤并没有做出嚼食的动作，就像是将那颗小小干燥的东西含在自己的嘴里。也看着这一个东方的女孩，只是眯起了眼，而这眼睛就像是美丽的一条线。没看到她歪着头。直接将一颗梅果拿起，小陈你要闪吗？还要塞，直接塞进去，你要闪吗？哦，等我一下。哦，那闪一下好了。好，那帮我塞个 dexterity saving throw， 因为他要拿这颗梅果丢到你嘴巴里，然后你就是闪这样子。他甩了11，在你正看到他举起了这小小的梅子，你睁大了眼，等一下他要把这东西塞到你嘴巴里，完全都没有说这个到底酸不酸，你就看到你正要甩过去之时，太慢了，这颗小小的梅果，干燥梅果直接就通通很快的就丢到了你的嘴里，帮我做个 constitution saving throw， 不会有事啊，只是耐酸度而已，只是耐酸度。酸酸酸酸酸酸酸，你感觉到嘴巴完全满满的都是带了一点微微的酒香酒气的梅果的味道，但毕竟可能也不算是说常喝酒或者说对酒精有接触的你来说，哦，这个味道满满的都是那种微，就是那种酸的梅果的气味，让你整个开始脑袋在发烟。你看着周贤看着你咯咯咯的笑了起来，但是他是没有恶意的，你是可以完全可以看出他是没恶意的，是看出好像你的反应这样子是很好玩的。好的，那品尝到那个酸味以后，他整个脸都皱了起来，然后一边喊着说，一边喊着这东西怎么那么酸啊，然后一边。赶快把手中的牛奶喝下去。好，咕噜咕噜咕，你赶紧的灌下牛奶，再帮我筛一次这个 Constitution Saving Throw， 我也只是看一下那个耐酸度有没有变得好一点。对，
有好很多。你赶紧的将这一颗小小梅子直接从你的嘴巴就直接吐出来，然后灌了牛奶咕噜咕灌了进去。但也在这随即牛奶灌下去，也发现原本那新鲜的香醇的高脂的牛奶这样喝下去，再加上了刚刚那酸爆的梅果，没想到就像是综合，有点像是带有梅子香气的牛奶，越喝越觉得柔顺。你感觉刚刚的酸气马上就被牛奶的甜味，还有这样子带为微香这梅果香的这一个淡淡的香味给所取代。那他就露出了非常不可思议的表情，说：“不，虽然很酸，不过搭配牛奶感觉意外的好喝嘞。”周贤眨了眨眼，像是有些不可置信的看了手中的那一杯牛奶，又看了一下你的反应，又看了他，似乎像是听你说了，只是下意识的摇摇头。不，我孩子酸梅就行了。但希望你喜欢的话，如果你还要，我还是有很多的。等到我们有更多的牛奶以后，再来吃酸梅吧。那看向你点了点头。我们先反正这也是早餐嘛，那可能反正也不知道到底有几天，那找到了 Rome 先生说的那个巫师，是什么来着？他说到这里的时候，头歪了歪。好像住在高塔的半精灵巫师，叫做利亚的样子。对，我差点忘记了。他看着你，轻轻的，像是尴尬似的笑了笑，也将手中那包着好几颗大大小小的干燥莓果的竹叶再度的包了起来。那秀的，你还有要做些什么吗？还是我们就直接继续上路了？那我稍微看一下周遭，看还有没有什么可能看起来比较有趣的东西。好，那我采个 perception 看一下周遭有没有让你值得注意的东西。没问题。你看着周贤正在疑问之时，你看到了天上大约50feet 左右，50feet 的高空中，明明虽然是起了微微的白雾，但你看到了一只美丽的金丝雀从天划过，往的方向是东北方。东北方是我们要前进的那个方向了。这个的话，帮我塞个 history 看一下，我只是看一下而已。好的，确实，好，确实嘛，好，那我就抬头，然后跟周贤说：“周贤，你看那里有一只金丝雀，而且它飞的方向正好是我们要前去的方向呢。那”要不要跟着他一起走啊？周贤眨了眨眼，看着天，我看一下有没有看到。OK， 因为我只是闪一下，我要确认他看还有没有看到。他睁大眼看着天空，点了点头。啊，你说那个正在飞的小鸟吗？当然呢，当然呢。那。事不宜迟，我们就赶快出发吧。然后我整理了一下东西以后，就往他飞去的那个方向走去。好，没问题。那帮我塞个 survival， 试图追上。那周贤会跟在你后面，所以不用担心。OK。你尾随着和周贤尾随着这一只鸟，正在它
飞往的方向往前的迈进。但是大概走了约略10到20分钟后，注意到这个鸟儿的踪迹不见了，留下的又是你和他，还有那茂密的绿意盎然的森林。他不见了。之前你有看到，那只金丝雀飞到哪里去了吗？他轻轻的眨了眨眼，看着那带微些白雾的天空，摇了摇头。没有诶，我刚刚不是在天上的吗？他微微的皱了一下眉头，但你也注意到这个东方少女似乎好像可以完全看得出来没有任何头绪。唉，真是可惜了。不过至少走的途中没有那么无趣嘛。那我想要再看一下我们走到这个地方附近有没有什么东西。没问题，帮我塞一个 perception 来看一下。你看了一下四周，一样微微的浓浓的白雾，还有看着这大大小小的植物，还有森林的树木。虽然看起来这个你们现在走的似乎是一个小道，一个森林小径，但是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小径，也不知道这个小径到底会通往到哪里呢？前面也就是微微的高层有的那一片浊白。那我要跟周远说，不过往好处想，我们走到了一条小径上，或许之后会走得比较轻松吧。阿笑你点了点头，看了一下周遭。或许可能还可以看到什么有趣的东西也说不定呢。这么说也是，那我们一边走一边看看附近有没有什么有趣的东西吧。那帮我塞个 perception 来看一下，在走在这小径上之时会看到些什么呢？你轻轻的，当然和周先继续在这小径往前迈进，也在走了大概10分钟之时，你眨了眨眼，也感觉到森林的空气开始缓缓的从原本那淡淡的白雾，还有微微的森林的这个特有的芬多精香气，转变成一点微微的浓浓的白烟。你还看到了小径上开始散落着像是新鲜的水果，还有蔬菜，还有两根黑色的羽毛轻轻落在这个小径的森林泥地上。你发现这些凌乱的蔬果看起来都是继续往前，而且没有任何规律，也看起来像是有些散落散乱。怎么会水果？那我想要看一下那个羽毛。没问题，帮我甩个 investigation 来看羽毛。看起来像是鸟类的羽毛，中等大小，而且非常的美丽。这乌黑如同墨水般，有点像是乌鸦或是像是寒鸦，但不确定为什么只有两根羽毛落在你衣上。好问题。没问题，没问题，慢慢来。这边怎么会有那么多水果，而且还有两根羽毛？只有两根，感觉有点怪啊。
周贤眨了眨眼，看着这些羽毛，一直看到它，默默的顿了顿。怪怪的呢，而且蔬菜应该不会掉在这种地方吧？他默默的说着，捡起了一颗高丽菜，缓缓的端倪着。我想要看一下附近有没有什么，附近掉了什么水果跟蔬菜。可以帮我筛一个 investigation。你看了看，虽然不少你都分不太出来，到底这些水果和蔬菜的种类或是名字，但你可以感觉得到，还有观察得出这些水果和蔬菜。都不是在这个森林里面会有的，更像是农家这种只会在田野或是平地平原上所栽种的农作物。数量多吗？零乱杂乱蛮多的，而且是越往前越来越多。或许前面出了什么事情也说不定，我们赶快过去看看吧。或许有人像布莱克先生一样需要帮忙呢。他看向你，眨了眨眼，将手中的高丽菜轻轻的放到地上。我觉得，我们应该得去看看，不知道前方有什么，我们也得小心。Short， 你也得小心呢。会的，那我们就赶紧去看看吧。好，那帮我塞个 survival， 我只是要看一下而已。没问题。在你和他慢慢的继续往前迈进，感觉到原本这散落的蔬菜和水果开始改变，除了蔬菜和水果之外，现在还可以看到路上开始掉了一些像是雕像或是艺术品之类的小小的摆设用没有什么用处的东西，看起来就像是商人或是物品。也想起了 Bracken 好像类似也遇到了一次这样的事情，该不会你轻轻的眨了眨眼，你嗅了嗅你的鼻子，你闻到了一点微微的烧焦的味道。开始闻到一点微微烧焦的味道。好，好，好，那我跟周杰说，我好像闻到了一点烧焦的味道，莫非就有哪里起火了吧？还是赶快过去好吧。然后说完以后，想要赶快加紧步伐，然后过去那边。好，那这个的话就帮我 set perception， 因为你有闻到，所以就不用去找路了，直接很快的。随着这个烧焦味道会通到哪里呢？没问题，在你缓缓的开始嗅着味道往前走，但是当然随即脚下的东西散乱的越来越多，你看到这些散乱的东西，也开始看到了像是马车痕的存在。你看着周贤跟在后面默默的打量着，最后你听到了他大叫着，小的小心，帮我塞个 Dexterity Saving Throw。敏捷豁免。你往上一看，注意到一个大大的树从天而降，也看着这燃烧的场景，你愣了愣，这到底是看到了那个大树从上往下，你往后退了一步，但是虽然庆幸的是树没有压到你，但是你的手臂这样子挡下来的状况下，微微的稍微烫伤了你的手，还有你的衣服，没有烧掉，但是一点点，你赶紧就这样拍掉，你受到了两点燃烧伤害，就二而已。那火场范围大吗？目前的话，来帮我看一下，对，帮我塞个 perception。
你注意到周遭虽然看起来这个正在燃烧的树就像是本身就有自带一样，但你听动了动你的耳朵，感觉前面好像火势稍微更大了些。是好像前面更大了，欸，也就是说火源在那边吗？我想用我的造水术熄灭这些火，所以我想再更往前一点。周贤，你怎么想？周贤看着你点了点头，我可以尝试帮忙，毕竟我是捕捉你的人，我不可能丢下你就跑的。他握紧的拳头默默的将这个拳头轻轻的放到了他的左右两臂，也就是他背的包包的两侧，然后他动了动他的包包，很认真的盯向你，点了点头。我尽可能的，至少不会让你出事。我尽可能的。那周贤，你要好好保护好自己哦。对，至少要先保护好自己。我知道，当然我知道。你看到他轻轻的将他的左手扶上了他的腰，你也想起了是他还带着那把很感觉非常破旧也非常钝的菜刀。好，那我想要进去，然后找一下火源在哪里。可以，那这个部分帮我塞个 perception， 这也是 perception。OK， 轻轻的看了看，眉头皱了一会儿。当然，你也注意到那微微的烟硝，还有余烬，还有这燃烧的味道，使你开始默默的找寻着这火势的来头。你和周先继续往着这个前方的小路走去，随着往前。也慢慢的看到小路有三台看起来15英尺长的马车，领头的推车被掀翻，大部分为余烬，而侧身直接狠狠的就像是斜斜的挡住了这个马路的空地。你也看到除了这个倒下的马车之外，另外两台车也在停下来的道路上排成了一排。而当然的，那熊熊的燃烧的火焰又像是不受控制的燃烧着。那这个部分我想要你再看得更细一点，我看一下你对有没有看到更多呢？帮我塞个这个的话，就是帮我塞看如就是看你，如果你要的话，帮我塞个 investigation， 或许可以看到更细的东西。那我塞一下。你看到了，好像有什么人影，而且也注意到了拉马车的马消失了，麦子、水果、面包还有其他的食品都散落在这条大路上。你还可以看到我的附近似乎好像有一头狼在两个推车之间撕裂着下方的物体，不知道是什么。附近有一头狼，前方，看起来有距离，有距离，15 feet 啦，15 feet， 有距离的，有距离的。那我想把这个讯息跟周贤说，我跟周贤说，那边好像有人影，然后好像隐约看到有。狼呢？狼？
怎么会有狼呢？周贤缓缓地眨了眨眼，看着他，对于这样的你跟他诉说的这些情报，感到有些的害怕跟恐惧。但你还是可以注意到，他是非常坚信的看着你。嗯，或许可能前方有什么吧。我们需要再往前看一下吗？可是，那我想要看一下火势现在的状况。帮我塞个 perception。你眨了眨眼，你看到了这些火的来源是为这些马车，也看到了这些马车，毕竟因为他们的身形，你也发现了你的前方看起来像是有一点微微高度的峭壁，但是不会太高，大概看起来是10feet左右。而这个峭壁下，这个马车虽然在燃烧，但是也逐渐的缓缓的烧到了底下草皮地。或许可能也是因为这样的连带关系，所以烧到了，开始烧到树林，连带接二连三的烧，看起来这里就是火源。那我要跟周元说，但我们也不能放着这个火不管呢。还是我们先想办法灭火呢？周贤看向你，点了点头。或许，算了，小心点。他边说着，跟在你的后方，就像是担心的看着周遭。虽然周遭的树十分的茂密、繁荣、繁杂，但是都还可以听到那正在燃烧的声响逐渐的靠近，逐渐的慢慢的靠近，在逼近中。那个马车离我们很远吗？目前有一段距离15 feet， 就对，可是15 feet 是从你在大概这样子从视线上预测，不包含就是从上往下这个悬崖之类的，这都不包含。那我想要先使用我的造水术试图扑灭这些火，然后在使用之后看能不能先藏在树的后面。好，那帮我甩个，这我只是要看一下而已。帮我甩个你的魔法攻击，也就是 1D20 加你的魔法调整值。我要看一下你的造水术大概多大。OK， 我知道了。然后再帮我甩个 stealth。好，我看一下我 stealth 的。对，就是潜行。你缓缓的走出，轻轻的动了动你的手，开始念着那祈雨的咒语。最后，你看着这些马车上头开始缓缓出现的小云朵，雨逐渐的慢慢的落下，也看到了这些落下虽然没有到全部，但至于你附近，也至少说它不会再扩散到更远。但是马车还有那道路泥地道路间的那些火继续的燃烧着，也在这时你尝试的要藏起你的声音，但是你听到了天外传来了一声口哨，而你也注意到了那原本正在啃食的狼慢慢的将他的头抬起，转向了你，还有周贤，帮我塞仙宫。OK， 我换一下音乐。所以那里有一头狼。OK， 好。OK， 等一下哦。OK， 好，调一下，好。然后周贤的话，对，周贤他也要
好，周贤 ，yes， 对，周贤比你还低。好，我知道了。好，那小老大，你看着这一头狼，缓缓的将他的视线盯向你。这一头黑狼眯起了那双红色的眼，朝向天空长啸。啊呜！而他这下也看到他，就像是瞄准了你，还有周贤，直接扑了过去。你看到他跃上了这一个悬崖，直接落到了你的面前，砰！然后往你的方向狠狠的伸出他的爪子，抓了过去。然后这一个的话，对，我看一下，这样的话是14有中吗？14中了。看到他这个爪子锐利的如同钢牙尖牙似的，你正想要躲避，但是这一个大大爪子狠狠的往你的左肩一划了下去，你感觉到一阵极大的刺痛，你受到了4点piercing damage， 穿刺伤害。好，那 Charlton 你要做什么？好，那我想要就是拿起我的菜刀捅他。好，没问题，来帮我做攻击。没有中，你赶紧的抽出你的菜刀，看着菜刀冒起的微微的火，你将这菜刀往它的方向一挥下去，但是这头巨大的狼就如同黑影似的往后一跃，闪过了。而且它是闪过之时，那巨大爪子狠狠的坐落在地，低声的盯着你看。那你还有要做些什么其他的事吗？看一下你有没有其他的，像是附身动作，或是其他的东西，或是你的回合就这样结束。先这样吧。好，你看着周贤默默的盯着你，还有这头狼，看到他缓缓的皱了皱眉，轻轻的我从他的包包又掏出了一个小小的香包，听到他大喊着。离小耳朵远一点呐、啊！他举起他的香包往这个狼身上丢了过去，但是这香包直接落到了这个狼的面前，完全没有任何效果。也在这时，你听到这头狼再度的向天长啸，再度的伸出了爪子往 Jared 你的方向扑了过去，但是他 miss 了。你看到他的爪子狠狠的爪子，他对他这样子闪闪八，应该是没有中吧？没有。他爪子举起往你的方向再刷过去，划过去之时，这个爪子狠狠的插到了刚刚周贤对那个香包，让他的手打花了。小老师，你要做什么？看一下场。那我那我想要先喝一罐水。好，你轻轻的从你的包包打开了一罐药水，咕噜咕噜的灌下，
也感觉现在身体好了一些，而这时你也注意到周贤往后向后退了一步，而当然他这个退一步，当然狼一定伸出他的爪子对他进行的趁机攻击，中了。你看着周贤往后说：算了，我们可能要跟他拉开一点去啊！擦，爪子狠狠的抓伤了他。你看着周贤啊，健康的小麦色肌肤也一样呢，在他的小腹那里留下了一个大大抓痕。你看着他还摇摇晃晃的站着，痛苦的捂着身上的伤，看着你，兄弟，不用担心，我还好。他这么说的同时，往这里走去。你是可以看到他，因为在对这些树，你也是在树林里，所以你看到他。你看到他轻轻捂着他的伤势，盯着那一头饥肠辘辘的狼看去，而也看着这一头狼再度的向天再度长啸，再度举起爪子往肖特尼的方向再度扑上攻击。他塞了19。而这个爪子上上狠狠的，这次是往你的大腿那里划下了一大爪，而这爪子刺痛使你感到不适，你受到 total 6点伤害， total 这是 total 了。这样是不是不能放出太大的声音？没办法，而且是无害，就是你真做无害的声音，像是什么尖叫什么，这是出来的。因为我想要放出大的声音去威吓那一只狼。看一下，我看一下。好的。我看一下规则，可以的话我就给你做。看一下，没办法。你只能做微小的无害的声响，就像是微微的风落下的叶子，或是一点小小的像是雪花，所以我想给你，但没办法，德鲁一剂量办不到，它是自然吸的。 OK 好，没问题，或是开小花之类，但这没办法。对，好，没有问题。他是在我面前。我定是一大堆树林。那我这个峭壁大概有多高啊？峭壁的话，大约是你看这峭壁的话，就是比较偏。我用那个用黄色的笔画好了。这里的话大概是5 bit， 这个是5 bit。然后有的比较斜的，这是就可以就要到10，因为两格了。5 bit 哦，要下去的话，是不是也要做跳跃判定？你下去的话，对，要做 acrobatic， 然后因为你在这个狼附近，所以你可能要躲哦，你可能要躲哦，因为他会借机攻击你。但是如果他 miss 了就没事，但是如果他中了，那就中了。现在好危险哦！哎呀！那我
那我，森林，森林峭壁。不要让我想一下，场景的话，那我先。那我想要先喝个水。好。你轻轻的在这巨大的狼面前，当然你拿起比较小小的药剂瓶打开，但是你感觉到你的手正在颤抖，毕竟一个黑色的眼睛，红色巨大的大野狼就站在你面前，当然的，这个恐惧使你开始害怕，你的手正在颤抖，看着药剂瓶，虽然你喝了下去，但是大部分的液体都流到了地上。我想要再确定一件事情，下面的火势很大，还是就看到的，就是只有那些地方烧起来而已。对对对，照那些地方就是我画的，其他的就是你已经用降住给那个了，控制住了。好，那我想要，等一下。好，那你要往哪里跳？就是，你看一下，就是你的右手边应该会有那个笔，你看一下有没有那个笔的工具，看起来像笔的。有，然后点一下，然后你选个比较不同颜色，蓝色或紫色或粉色什么都可以，然后跟我说一下你要去哪里，怎么走，你要怎么走，就是画一下，画一笔就好了。好的，看一下哦，一格是5feet，他还是说这边比较低吗？这里，对，那你要斜着跳吗？就是往斜着这样子走。跳下去，走跟直着走，判定会有差吗？没有啊，没差。那就是斜着走吧，这样。OK， 好，没问题。那你会吃他借机哦？就对，就我对，再对，再提醒你一下，你确定要吗？就是要不要赌？因为他 miss 了就 miss 了，但是他中就中了。哎呦，这个真的是很艰深的一个问题。那哈，就我绕到他背后，我是也要是借机啊，是。啊，因为你动就跟你看到敌人在你面前动，你还是会刚好借机补刀吗？对啊，也是啊，如果看到他动，我会想要。好，那我下去好了。好，没问题。你开始看着这一头狼在紧紧的往地上在抓，在开始一二发出叽嘎叽嘎的声音之时，你开始拔腿就跑。然后第一个来，我直接公开赛，直接看他 miss 就 miss 了。然后如果他没有 miss 的话，对你就是吃伤害 miss。谢谢。你赶紧的看着他要往你的身上扑过去之时，你直接闪了过去，躲过了他的爪击，往下一跳来。帮我做 acrobatic， 好的，至少不会摔骨折吧？
没问题。你华丽的往下一跃，跃到了地上，没问题。你成功来到了下方，一下是对上下这样子，一下是由下往上看。帮我塞个 perception 来看一下周贤在干嘛，因为你往下跳之后，对于上面就看不太清楚了。看一下你们看到周贤，你看了一下，现在上头都是树林，你看不到周贤在哪。但是看起来听到声音，你有听到声音，听到声音还是从这树里面传出，说着：“夏洛特，还有我们，有受伤吗？”那我要回应他说：“没事，我没事。但如果那头狼看向我这边的话，对，你可以考虑拿出你的菜刀。”好 ，OK， 那就是他下一回合的反应。而这一当然，你看到这头狼开始朝天再度的长啸，他嗅了嗅他的鼻子，你看到这一头狼是直接往这里奔跑，他的面向不是对你，而是对的是里头的周贤，看起来是正在找他。最后，你听到了这个仰天长啸，然后下意识的你听到了惨叫声。你现在不知道周贤是死是活，那你要说什么？你可以看得到这头狼，你从对你现在的视角是可以看到，只是你是由下往上看的。所以我有办法投对他投掷东西，对吧？可以，但是不能近战，远程可以，但是近战是没办法的。那我先跳，他不知道会不会有反应。那我想一边对着周贤说。周贤，你还好吗？然后一边拿出我的，等一下，我中间拿出我的薛定谔的武器，是不是也会受到诅咒影响？不会，薛定谔不会。不会。好的，那我就拿出了我的，给多一下。看一下我东西在哪里。我想要走这个东西。这个的话可以，没问题，那就是你匕首的命中。就是你匕首命中了。我没按到死，对不起。没有中。你收了收你的背包，你不知道何时，你突然手中冒出了，缓缓的亮出了一把正在发着雷光的匕首。你从由下往上的投上去，但是你看到你的匕首就喂，直接往天空飞，然后消失不见了，化为一道雷，消失不见，没有中。所以我刚才喊他，他又没有反应吗？帮我塞个 inside 看一下。inside。对对对 ，inside。你轻轻的眨眨眼，你听到了上头传来的像是急促的。非常痛苦的呼吸声，你可以认得出来是周贤还活着，你可以确认我还活着，但你不知道他在哪里。好的。那我，你有要做什么吗？移动之类的，还是就在那里？还可以移动哦。那头好像是背对着我吗？背对着你的，目前是背对着你。我有办法偷偷的上去还是没有办法？可以啊，你可以偷偷的上去啊。
因为他现在没注意到你啊，暂时啦，就是现在。但是你没有 sneak attack， 我先说，你是德鲁伊，你没有偷袭哦。这个职业，对职业问题。对，我没有偷袭，我突然想到我没有偷袭，靠一下。好的，好的，那我接下来是他，接下来是那个偷袭的回合，再来才是那头狼回合。对。好，那我要我先没有给他道义了。好，那我先现在原地好了。OK， 现在原地待命，没问题。在这时，你听到了原本的呼吸声变得更加的急促，你看到了周贤，像是一下子的。你看到一下子出现在这里，然后突然间的还有猫往着不知道哪一个方向跑去，那你还是可以听到他那正在奔跑的似乎带了一些伤，你看着他身上长流着血，看起来状况不是很好，但还撑着。而这时你看着这头狼再度的长天长啸，就像是在找寻着什么东西似的，你看着他嗅了嗅他的鼻子，而他现在的视角缓缓的转向往下一跃，直接跃到了这里。那你没办法借机攻击，因为他是从上往下跃这样，但是他就花掉他的回合，就这样子。那你要做什么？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哼，我想看哦。看一下我还有什么投射东西。那我投一下，可是他大概在那边。哦，马车那边有火吗？吸完绕到他后面也会吃芥蒂吗？看你怎么绕，看你怎么绕。因为你现在是在下方，我用黄色画一下，你现在在下方，那他跟你有是有距离的，是有距离的，所以是不一般是不会吃芥蒂，只是说要看你要你的行动路线要怎么走，你的行动路线是会影响到说会不会吃芥蒂的。然后你的行动路线一格是5 feet， 所以就看你的行动距离。我记得你是30吧，30的话就是5-6-30这样子。可以用6。然后那边有马车。那
那我想要先投掷这个东西。哎、欸，等一下，我看一下。要投资这个，然后在投资之后，我想要移动到这个地方去。哪里？画一下，画一下。嗯，这样子 OK。我这样子的话，你可能要那个，就是会有冒被火烧的风险哦。哦，对哈，嗯哼。就是友善提醒，但是你就是对，如果你觉得你撑得过去，当然就没问题。晚上的话，我也要再吃一次那个 acrobatic， 对不对？对，因为你要爬上去。或是 acrobatics， 用你的力气爬上去。落下都是特技动作，但是你往上，你可以使用特技动作上去，或是用你的体能上去。上去应该就不会，因为我跟他是有距离的，所以应该是不会吃到攻击吧？不会，上去不会。好，那你要先投掷吗？我投完再上去。好，那帮我塞 1D20， 因为你没有投快速专精。对，这个你要周贤教你。你晃了晃，你不知道为什么手中拖出了两把木块、木棍，这到底管他的，看起来好像怎么会就是半透明的？你当然二话不说，举起了这两根在那个小小的木棒子，狠狠的往这个巨狼的方向投了过去，但是 miss 了，轻轻消失了，所以对，一样就是这个也是消去，对，没了。然后再是爬上去，你缓缓的、努力的，就是爬，但是你发现你爬到一半，你滑了下来，你没有受伤，你没有受伤，但是你没有上去，你尝试要爬，但是没有，卡住了，就是滑下，就可以想象那种卡通画面，你啪啪啪啪，然后砰滑下这样。好的，好，没有问题。再来，你也听到了上头传来了稀疏的声响，周贤还活着，但是你不确定他现在的状况是如何。但你看着这一头狼，现在已经将他的方向已经完全的转向你，然后直接扑了过去。19有中吗？有中了。那巨大的爪子伸了出来，狠狠的往你的方向，爽，直接再度抓了下去。你受到了 total 4点伤害。好的。那你要做什么呢？现在是被一头巨狼壁咚。我不想要有这种壁咚啊！救命啊！他周前在上面不知道在干嘛。对，但是你可以听到似乎他在喘息，然后状况，你上在最后一次看到他的时候，看到是三个累累的，但是还活着。移动过去，我要直接，然后现在没有力。那我先喝罐水。好，我先喝罐水，再决定我等一下要做什么。没问题，你轻轻的再将一罐药瓶从你的包包里拿出，打开了软木塞，咕噜咕噜的灌下。至少刚刚被抓伤留下的伤势，现在都缓缓的愈合，结了痂。
帮我甩个 insight 看一下周显在干嘛。你听到了低声的啜泣声，但是你听到像是在包扎的声音。看起来周贤还活着，但你不知道他在哪。也在这时，这个壁洞的狼呢，再度的再举起他的爪子，往你的方向再度的抓了下去。十七有中吗？中了。那爪子狠狠的抓伤了你的腰侧，你受到了 total 三点伤害。就这样。那你要说什么？我想要，就是，我会不会？暂时要三滴血。那我想要在，我想，我可以在他攻击的，在我攻击的时候顺势移动到后面这个地方。我看一下哦。你可以在攻击后移动，但是你还是会失血机哦。好的，那我因为你不是，对，这是职业的问题。那我因为人家是一头巨大的黑色的大野狼。对，但是对哦，那是一头巨大的大野狼。那我上去的话也是要，那我就如果现在只剩下三滴血，如果等一下他打出了更高的伤害，那我靠腰，好嘞，好，那我想要喝个水，然后再试看看能不能上去。好了，好，但是试图上去，可能他现在已经在那个了，所以你要吗？我对，只是一个友善提醒。如果你要上去，可能这次就会被截击哦。那我还是喝水就好了。对 ，OK， 好。你先喝水，好，没问题。你打开了瓶子，咕噜咕噜灌下，也感觉原本的伤势也慢慢的愈合。那你就先喝嘛，然后就移动，就不移动吧？还是你要移动？可能会被火烧哦。就是如果移动还，
不对啊，我现在移动会冒着可能会被火烧，然后又可能会被接机的攻的状态，对不对？嗯，因为你是要被他逼动。那就先这样子吧。OK， 没问题。那感觉听到了上头传来沙沙的声响，也不知道周贤现在状况如何，但也注意到了这一头巨大的狼人，这巨大的大野狼再度的一样的举起了他的那大大的爪子，往你的方向狠狠的挥下一大刀。为什么你踩这么高啊？十五，中了。这一个爪子狠狠的再度的抓，再度狠狠的抓伤了你那刚刚才结痂没多久的位置，你受到了 total 四点伤害。好的，那你要做什么？哇，第一排，我要打。好。命中，中，然后最后一个是火焰伤害。OK， 对，就是没问题。你握紧了你的菜刀，狠狠的看着这菜刀，就像是一心通敌似的，砰，冒出了火焰，往这一头巨大的黑狼上划下了一刀。而这一个刀刃在划上它之时，也看到了它那黑色皮毛被。在这个刀划下的位置直接烧成了突击，里头大量的伤口也是这样子被划下，马上都闻到了焦肉的香味，嗯，闻起来像是狗肉。好，但对这个不重要，但你看到了这个大大的伤痕，烧焦的伤痕印在了这头狼身上，你看着这头狼摇摇晃晃的低声的怒吼，看起来开始状况跟刚刚相比稍微变得不好了。随后你看到了上面好像出现了，帮我塞个 perception， 你看到或许你可以看到什么东西。perception， 你眨了眨眼，但是不知道上头是什么，闪过着金属的光芒。你在回神之时，你看到了你的脚边落下了一把十分生锈破旧而不利的属于周贤的菜刀落在这里。我注记一下，菜刀落在了这个位置，这里就一把小小的插在地上，而似乎示意到了这把菜刀落地，看着这头狼开始嗅着他的鼻子，但是他随后当然以为面前就是你。你看到他张开了他那巨大的狼口，往你的方向像是要咬下去的狠狠的突击突刺。十三，有中吗？好，那中了。这个咬击狠狠的往你的方向咬了下去，你受到了 total 四点伤害。嗯，就是你的回合，你要做什么？就是给咔咬下去，咬一口。好，再度的从包包里再掏出了一罐紧急应用的药水，当然也庆幸的在踹出冒险之前，爷爷奶奶也为自己准备了不少。你看着这个急救的药品咕噜咕噜的灌下，也感觉刚刚那再度受伤出现伤口的位置又再度的快速愈合结成了痂，也跟刚刚那疼痛度相比来说现在好很多了。我
你说这个峭壁是五 feet 吗？嗯，五 feet， 对，五 feet， 但是你还是要跳啊，你要爬，你还是要爬的。所以五 feet 大概是五三哦一哦，好好的，那没有办法，好 ，OK， 好，没事，我只是。对，五 feet 1.5.2400公尺。因为我想要把，可是这样是不是也会超过6秒？你就看你要做什么，你想要做什么，就是我原本想要把刀捡起来，然后那个插在后面的山壁，看他能不能捡到。可是这样好像又有点，你要往上丢吗？你要往上丢吗？可是这就是画一个动作了，这就是一个动作了。所以没办法，就是捡起来往后丢，就是对，这个是一个动作，对对对。那我没有办法了呢。那当然的，接下来的你往天空看去，帮我甩个 perception。你注意到这次又有什么东西往那头狼的方向飞了过去？你看到是一颗小小的香包砸中了这个狼的头。你看到这个狼晃了晃，甩了甩，香包落到了地上。看到他低声的咕噜噜的，杀气狠狠的用着那鲜红的眼睛低着你看。而也在这时，看到这头狼再度的再张开了他的大口，往你的方向咬了过下去。但是。你看到他的嘴巴张得大大的，对，他甩了12，没有中吧？没有中。这个大口往你方向咬去之时，你很快的也注意到他要咬你的方向，你赶紧的往旁边一闪，你躲过了。那你要做什么呢？我就一样揍他好了。好，来吧。按错了。按错了，1D24，1D24，太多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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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秋团体来帮我来算伤害，就是你骰一次，但是。你可以看说你的菜刀的满伤是多少，然后再骰一次，因为那就它也是 total， 对，来跟我说一下 total 火焰伤害的 total 跟那个就是你菜刀第一级就是所有 max 的伤害多少，再加你现在骰出的伤害，来跟我说一下总伤害是多少。max 是max 是所以总共是16。 How do you want to do this?就一把把它干掉就好了，没问题。我先感谢一下我的菜刀给力，然后就慢慢的把就是很一般的把它干掉。OK， 没问题。那地图可以关了。你举起你的菜刀，看着菜刀冒出了巨大的火焰，你低声的感谢着他，希望着他可以好好的做事，至少这是为了生命着想嘛。你握紧了他，看着这个火焰不停的从刀中冒出，你往前奔去，将这个菜刀狠狠的往这个黑色的大野狼的心狠狠的划了一刀，也看着这大野狼仰天长啸，最后他摇摇晃晃的砰倒了下来，也看着这个大约200公分高的大野狼身形缓缓的慢慢的在改变，变得越来越小。越来越小，越来越小，而倒在那里的是一个乌漆抹黑的，像是兽人 walk， 像是兽人 walk 的人形，一动也不动的。而你也看到他身上的那焦黑的伤口，还有流下来的血液都是黑色的。战斗状态结束，你也听到了上头。传出了，陷入的，还好吧？你看着周贤吕布蹒跚的慢慢的走出，看着他用他的右手扶着他的左臂，看着左臂不停的流出着鲜红色的鲜血，
也看着他其他大大小小腰部啊、胸啊，还有另外的手臂都包上了绷带。牛奶应该不可以帮他回血吧？没办法，但他还活着，他还活着的。啊，活着。好，那我就，他还在上面吗？他还在上面，他还在上面。那我就快步过去，然后伸手就是他伸手，就是看能不能帮助他下来的时候比较顺。然后可以。帮我塞个那个 side hand 的手部技巧，对对对，我只看一下，我只看一下呀。好的 ，side hand， 等我一下哦。没问题，你轻轻的伸出了你的手，温柔的搀扶着，给周贤做了一个像是可以让他可以好好下来的一个小小的一个帮助，一个扶持。一看周贤轻轻的坐下蹲下，再将他的脚还有正在流淌着血的有着大大刀痕的手，一看到他跳了下来，看向你，就像是急忙的担心的上下打量着。没事，太好了。我是没事，但你还好吗？你要不要喝点药水？然后。你看着他轻轻的点了点头，从他的口袋拿出了一个小小的，和你比较不同的是你的是玻璃瓶装，你看到他是用那个陶罐装，你看到他打开了一点点，像是带了一点微微酒香的药剂，把他轻轻的喝下，但是虽然他的手还已经也是因为这样缓缓的结痂，但是你看到他看着你只是微微的苦笑了一下。刚刚那头黑狼好像变成了人呢。是啊，好像是兽人。那我想要观察，等一下，我想要先观察一下那头狼人的状况。好，帮我塞个 investigation 看一下。没问题，你轻轻的打量着这一头这个像是狼人还是兽人的焦黑的躯体，你轻轻的检查，你看到了他身上穿的服饰就像是个德鲁伊，就像是个自然的子民，但为什么呢？为什么他会对你还有周贤做袭击呢？你也注意到他腰间的图腾一稍的看起来比起像是自然的恩惠，更看着这些图腾更像是对恶魔的发誓。你还看到了他那焦黑的钱袋里有着闪烁的银子10SP。好，谢谢他的付出。好。那我可以稍微回想一下，就是我爷爷奶奶有跟我讲过什么类似这类型的话题，就是关于图腾的不同。可以，帮我塞个 history， 这个是可以的。你轻轻的眨一眨眼，尝试想起过往祖父母。有没有曾经说过类似这样的故事？但是看着现在这琳琅满目的诡异的图腾，你只是缓缓的倒抽一口气，脑袋一片空白。那帮我塞个 perception， 我看一下。你注意到在父亲好像有什么东西
小小的、亮亮的、黄黄的、小小的个体，从大概在几百英尺、几百 feet 外一棵树上鸣叫、飞跃、离去。你也看到周贤在旁边轻轻吞了吞口水，然后他看得像你。渤海的另外一端好像有什么人呢？他眯起的眼有些担心的打量了会儿，轻轻的就像是试探似的眨了眨眼。说的我们要往前吗？虽然很好奇这个图腾还有刚刚的人影，不过我们也只能往前了吧。那看向你点了点头，默默的将他的身子转向了那看起来站着像是个体还是马车之类的人影，而你和周贤互相扶持的，慢慢的在这些火海中不停的往前往前走着。那帮我塞个一滴二十，我只看这是最后了。没问题，你默默的和他漫步的在这火海之中，虽然不确定那小小的离去的个体，那黄色的小小的东西到底是什么，但是你可以很确定的是，火海的另外一端是一群商人，一群错愕的、惊讶的让人，虽然一个巧遇，但是也注意到这些商人那看着你和周贤这样子，对，伤痕累累的样貌，而倒抽一口气的样子。而至于下一次这些商人会说些什么呢？还有他们为什么会在这里呢？而他们看到你和周贤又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呢？我们这些就留到下一章，留到下一次的故事我们再继续吧。辛苦了，结束啦。我们先告一段落，下次就是接着这里继续这样子。我真的是很不拿手战斗。没问题啦，这要慢慢来啦。距离升级也越来越接近了的，对，加油，撑过去，加油，撑过去就二等了。啊，撑过去我就二等了。所以抱持着希望，越来越近了，离升级越来越近了。我现在只想要赶快进去奶座塔，拜托让我进去外面世界，太可怕了。外面世界好可怕。加油，加油！